这窝小猫是在一个小区的绿化带里面抓到的，小橘白非常的贪吃，它把我给它扔的罐头当成天上掉的馅饼，埋头苦吃。我轻松松就扣到了。长毛小橘在栏杆外阴暗观察，感觉不对劲就想往洞口跑，被我发现一把给抓住，结果扭头咬了我一大口，还好我戴了手套。刚把它给放进航空箱，又有一只想溜进洞里面，被我一网给扣住。一共5只小猫，现在抓到了3只，没有抓到的2只小猫躲回到地基里面。我又扔了一个罐头，2只小猫都跑出来吃。小橘一看我拿着网，扭头就跑。长毛梨花有点笨，直接一网拿下。猫妈妈发现我把他们的孩子抓了，特别的生气，带着小橘跑了。半个月后，韩老师下笼子把他们2个都抓到了。这个猫妈妈是个战争贩子，已经绝育放归了。2只长毛凭借着高颜值率先等到了领养。这3只小橘白还没有找到家，他们1天没找到家就要多吃我1天的粮食。9月12号我会开一场直播，这个粮食是独家的首发机制，股东们可以点直播预约来囤粮。